有粉丝给我留言说：“苏苏你好，我非常喜欢看你拍的段子。”没错，我就是拍段子的。我是一名新手维修师傅，前几天接修一台换灯条的电视，不知道哪个环节出错了，把人家的屏搞烂了，要赔钱。你能拍一条换灯条的视频吗？最好详细一点。好的，安排上。第一点，桌面一定要够大，而且要清理干净。那如果桌面上它有一颗螺丝，像我这个电视这样放下来，那这个屏幕它不就废了？外框的螺丝跟后盖的螺丝现在我已经拆了，上几个强磁支撑，把这个电视机翻过来，屏幕朝上。第二点，我们拆这个外边框，有的边框它是带卡扣的，那就像我们这台电视，像这种我们就需要用这个撬棍伸进去，把这个边框卡扣给它撬开，但是不能伸太近，如果伸得太近，那我们就容易把这个屏幕给它撬烂。我这台电视它是金属边框的，它是螺丝固定，只要把螺丝取了，这个边框是可以一下就拆出来的。第三点，拆屏，我先把这个边板给它支起来，这样更方便于我们拆屏。拆屏之前，我们一定要用这个小吸盘四周提一下这个屏幕，如果是提不动，说明它下面它是有胶的，那我们就需要用这种薄片啊，把这个胶给它分离开来。我们这个屏它是没有胶的，像有的新手师傅他不敢取屏的，那你就用个这个带架子的吸盘，这样把这个屏给它取出来。但是我是认为这个东西啊不太靠谱，我怕它吸不稳所以呢，我更加相信我的双手，我就用这个小吸盘啊，把这个屏幕提高一点点，然后伸手进去，把这个屏幕徒手给它取下来啊。我们放屏的时候也要注意，这个桌面也一定是要干净的。我们来拿这个荧光纸的时候，这几张是一起全部拿出来就好了。像有的师傅啊，他是一张一张的拿，那就容易把这个纸的顺序给它搞混，来装的时候呢，就不知道哪张装上面，哪张装下面，而且容易把那个荧光纸给它刮花了。关于撕这个反光纸，有的屏幕它可能贴得很紧，那我们容易把它撕烂，那其实也没有关系啊，撕烂了你用透明胶给它贴一下就 OK 了。这台电视的灯条它是贴胶的，没有上螺丝，所以我们直接给它撬了就行了。怎么样，解不解压？把这个残留的胶给它铲干净。哎呀，果然是长虹电视啊，灯条都这么长。贴灯条呢，我们一般是用两种胶，一种是导热双面胶，还有一种就是5204导热硅胶。这两种胶啊，粘性都非常的强，而且导热性能非常的好。打胶之前，我们测试一下新换的灯条是否正常。OK， 它原来是用的这个导热硅胶，我也用这个导热硅胶，多了一点。这个灯条放上去，给它压平就可以了。再贴一点这个导热双面胶，既可以固定这个灯条，等下又可以贴住上面这个反光纸。把保护膜撕了，这个反光纸放平，孔位对好，孔位对好之后再给它压平就 OK 了。先把这个荧光纸给它放上去，开机来看一下。啊，光线很均匀啊，没有光圈。如果它是有光圈，就有可能是你这个背光支撑你忘记上了，也有可能是你的灯条没有买对，还有就是那个荧光纸没有贴平，它都有可能会产生光圈。装屏之前啊，你一定要看那个上面那个荧光纸它干不干净，不能有灰。还有我们这个屏落下来放下来的时候，一定要看这4个角一定是要落在边框里面。像这种它就非常的危险，这个屏幕
在这边框上面，我们一定要给它落在这个边框的台阶里面。开机看画面基本全部正常了，那我们就可以装这个边框了。但我们有一些屏啊，它是这种塑料边框，我们就要注意它的卡扣。那像这种我们拆屏的时候，可能壳变形了、歪了，或者是断了，我们就直接给它搬掉算了。不然你等下来上这个边框的时候，就是你来用力压那个位置，就会把那个屏幕给它压烂。这一期视频就讲得够详细了吧？但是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你不拆烂几张屏，怎么学得会？像我这里的老师傅都拆烂过几张。好了，下班回家做饭，拜拜。